呛式冰箱的价格基本已经拉平。那像美的508还有荣升526这种非呛式冰箱还值不值得入？现在全都是零件冰箱。那如果后面更换冰箱，还能买到合适的尺寸吗？像这2年零件冰箱基本上已经成为主流，呛到橱柜里基本上不会凸出来，整体的美观度上也会更高。但也不是说普通的独立式冰箱就不值得入，毕竟摆放灵活，可以随时调整位置，也是很大的优势。喜欢的还是可以放心入的。那至于大家关心的零件冰箱的换装问题，近期我整理了很多的冰箱型号，大部分法式或者是十字门的零件冰箱的尺寸基本上厚度都是在60厘米左右，宽是在83厘米左右，高度的话主要是集中在185到191左右。如果新家装修可以优先选择这个尺寸，会比其他尺寸的更容易找到替换型号。那关于冰箱选购的完整参数也可以参考这个思维导图，我整理了来自美的、海尔、卡萨帝、东芝、华菱等品牌的多款型号，按照零件和非零件给大家做个详细的分析讲解。首先是零件的型号依然是今年的主流选择，可以选择的型号也特别多。那我在筛选时也是依然秉承着非双系统不选的原则，毕竟双系统确实能带来更稳定的控温，还有更少的串位，在我这里是个硬指标。冰箱的厚度的话也都控制在了60厘米内，既然要做嵌入了，那就不能凸出来，变轨铰链还有底部散热也是标配。那先来看看美的品牌有11款型号都很不错，535、536、真香系列、508这6款的尺寸都是一样的，整体配置也一样，都是双系统制冷加上保鲜3档变温高湿空间，再加上冷藏冷冻的 PT 进位，也都是8公斤的大冷动力，基础配置还是很不错的。那这几款的差异主要就是门体、门板颜色还有容量差异，实在不知道怎么选就看价格，哪款便宜就入哪款。541、520、550这3款的尺寸和配置基本一样，保鲜方面都是3档变温加上高湿空间，除菌进位方面都升级成了主动式的 PCT 加智能净化。那这3款的区别主要也是在于门体和容量。540是十字门，520和550都是法式多门，其中550这款还进一步升级了全自动的60分钟急速制冰功能。那熊墩墩系列的话是美的下半年刚上的新品，它分为线上和线下型号，这几款的容量都来到了600多升，相对来说就更适合大家庭选择。线上款呢有600、601和603，601它是标准版，600和603是 Pro 版。门体不同， Pro 版相比标准版多了超净光波养鲜科技，既能促进果蔬的持续保鲜，还能除菌净化，保鲜和净化能力都更上一个台阶。 Pro 版本的600这款还多了60分钟的急速制冰功能，性能上会更优秀。那接下来说一下海尔，它在今年终于上了双系统加上超薄屏嵌的型号了，分别是小红花 2.0 501和山茶花药业502，这2款都是配置的双系统制冷，尺寸也都是一样的，都是十字门。在除菌方面都是配置了冷藏 EPP 超净净化加上冷冻的黑金净化。那不同的地方主要是在保鲜方面，小红花 2.0 501这款是主氧干湿分除，山茶花药业502这款是全空间保鲜。那预算充足的话，那就直接从山茶花药业502就可以。那卡萨帝热卖的依然是蓝光系列的520和521，这2款你可以把它看成是姐妹款，尺寸还有配置都是一样的，双 MRI Plus 空间加上英爱的3档变温空间，还有冷藏的智慧动态除菌净化加上冷冻的 ASP 草本抑菌，也都标配了星光面光源。那区别的话就是521这款它是十字门，灰色的这款是带有自动制冰，白色的这款是手动制冰。520这款它是法式多门，同样是灰色自动制冰，白色手动制冰。原石系列518和562这3款是最近刚上的新款，518白色款是法式多门带自动制冰，灰色款是十字门配的是手动制冰，其他的尺寸配置也都是一样的。保鲜方面是 MRI Plus 加上英爱3档变温空间，再加上蔬菜空间，还有冷藏的智慧动态除菌净化，整体配置还是不错的。562这款的容量更大，所以尺寸也更大，还多了抵制封膜设计，冷冻时的温度波动就会更小，鱼肉保鲜效果也会更好。那其他的配置就是完全等同于前面的518白色款。再就是东芝今年也出了非常多的值得入手的型号，先是价格比较亲民的白珍珠系列，546这款算是入门款，没有雾化保鲜，除菌净位方面也是标配的抗菌净位的低温触媒，不过这款它是双系统也很不错了。540、541这2款在保鲜方面升级成了雾化保鲜，548、549除菌方面又升级成了主动式的负氧除菌，还支持60分钟的急速制冰功能，使用体验上就会更好一些。450这款还多了速冷冰鲜功能，算是这个系列里性能最全面的。那再就是大白桃 Pro 的这2款，大白桃 Pro 487和483这2款是典型的日式多门，487是日式5门，483是日式6门，在性能上都是东芝的顶配性能，可冷冻冷藏变温的雾化保鲜仓，速冷冰鲜、速冻锁鲜仓，还有60分钟的急速制冰加上制冰清洁，关键是深度60厘米可以做平嵌，宽度也不到70厘米，容量还有450升以上，特别适合小户型又想要大容量的家庭。还有就是今年再次回归了东芝大白梨638、639，638是法式多门，639是十字门。那相比于之前的大白梨版本，新品升级了双系统制冷，其他的像雾化保鲜、负氧除菌还有自动制冰也都是和之前一样的，不过门体它变成了金属门，之前的是玻璃门。那价格上现在的版本来到了万元价位，比之前要便宜了不少，可以说现在的版本是更值得入的。荣升今年比较值得入的还是它的方糖系列，价格合适，性能也很不错，整个系列都标配了冷藏冷冻的 ITP 主动式除菌净位，算是一个非常大的优势。保鲜也一样，505
我的3款都是石子门，所以都带了一个负20度到5度的宽幅变温区。月岩灰的2款都是手动制冰，知影灰的这款是自动制冰。515的3款是法式多门，月岩灰的这款是手动制冰，知影灰的2款是自动制冰。美林503和507依然是今年下半年最值得入手的型号，又分为无忧茜503、507和洞先生503、507。洞先生503和507相比无忧茜系列多了负3.5度的微冻仓，可以让鱼肉类食材维持一种软冷冻状态，即拿即切不过冻。大白鲨509是美林最近刚上的新品，在前面洞先生系列的基础上又增加了60分钟的自动制冰功能，性能上会更全面。那再来看看小米508系列依然是首选，冰与白石子门这款是单系统制冷，可以先排除，这个价位可以选择的就很多。剩下的4款配置都是一样的，508升容量，双系统制冷，水分子塞保鲜，还有冷藏的正负离子加上冷冻的银离子除菌，区别主要就是在门体和颜色不同，看价格选吧。那今年米家上了新品560，但是价格还没有出来，2款都是法式，只是颜色不同。相比508多了微冻鲜技术，对鱼肉类食材的保鲜会更好，还升级了冷藏冷冻的正负离子除菌，还多了自动制冰功能，升级的还是挺多的，就不知道价格给不给力。那再就是美的旗下的子品牌华菱547一直是热度比较高的型号，特别是奶酪小方，带60分钟的急速制冰功能，同价位段里基本找不到对手。那518这款是最近刚上的新品，这款是在547的基础上增加了活氧离子主动式除菌，加上冷冻的 PT 净位，整体的除菌性能方面全面提升。最后就是西门子504和501这2款也是姐妹款，基础配置一样，法式多门3档变温加上果蔬钠纤区，都是抑菌清新，区别就是在门体上，504是金属门板，501是玻璃门板，背板升级成了金属背板，贵了400，我觉得还是挺值得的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独立式的非零件冰箱，那我整理的这几款都是符合双系统双循环的冰箱型号。首先就是荣升513 Pro 是保鲜和除菌净位平衡的相对比较好的型号，保鲜给到了蓝光18养鲜，除菌则是冷藏的 IDP 离子除菌加上冷冻的 CCA 抗菌，在这个价位段里算是比较有良心的了。509的价格便宜100左右，但是除菌变成了被动式的抗菌，就有点不划算。516、526只是门体不同，516是石质门，526是法式多门。那这2款的优势就是冷藏冷冻都是 IDP 的主动式除菌，独一份的双主动除菌。526月岩白还给了一个移动制冰盒，但价格贵了600，也不太值。再就是美的非零件的型号，热卖的还是几个老型号，531、532是冷藏冷冻 PT 净位，属于被动净位。那508升级成了冷藏的 PST 加智能净化，加上冷冻的 PT 净位，除菌性能上会更优越。冷藏室还给了一个全宽果蔬抽屉，其他的也只是颜色门体的差异。非零件型号里，东芝大白桃479是我必推荐的型号，真的就是小家庭的福音。宽65升65.2，容量有456升，保鲜的话有中置无花保鲜仓，还有速冻锁鲜、自动制冰以及 AirTouch 的体感触控，性能上真的没有短板。那就在最近大白桃495又回归了，这个型号几年前就卖的很火，后来下架了，现在又上了，配置和前面的479是一样的，区别就在于门体上，495它是5门，479的话是6门。最后就是卡萨帝，卡萨帝的非嵌物的型号都很值得入，大多都标配了双系统制冷，除了价格贵没有硬伤。470和553这2款就更适合小户型家庭选择了，宽度只有70厘米，深度是68厘米左右，高度上533的这款要高20厘米左右，但是容量大了60多升，保鲜是 mRNA 低氧较长，加上3档变温空间。除菌方面，470是冷藏智慧动态除菌，533这款多了冷冻式的 ASP 草本抗菌，但是价格相差了3000，正常3到5口的家庭470这款的性价比会更高。那550、551这2款是姐妹款，550是法式，551是石质门，配置和价格都是一模一样。650、645这2款的容量更大，就适合大家庭。重点是560这款是今年刚上的新品，配置的是海尔保鲜等级最高的 MACA 氮氧自控保鲜，氮氧分离控制氧气含量，抑制食材呼吸。除菌方面是智慧动态除菌净化，配置的是钢化玻璃面板，整体配置上确实非常不错。价格的话也只需要1万元左右，喜欢的话真的可以放心入。好了，那2025年的冰箱盘点就到这里了。那如果还有任何疑问，也欢迎在视频的下方评论区留言。如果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也不要忘了一键3连。